开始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Raymond。将在我身边的这位美女呢，是谁啊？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我是 Anna，还要大声一点的。我是 Anna 李行 OK，啊，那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现在在我家，你家在哪里？我家在新邦巴，新邦恩巴是在槟城，在北海的新邦恩巴是吧？哇，今天真的是还好有来到安娜家，然后又有好料吃。OK，那么今天为什么我会开这个 live 呢？是因为我们的安娜哦，她本身有一个非常好的见证，是之前没有跟人家讲过的对吗？OK，那么安娜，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之前你是你是怎么样去接触这个 Aurora Pants 啊？有什么健康问题啊？我之前接触这个裤子是因为我的夜尿严重咯，夜尿啊，一晚多少次？我一晚可以起来3次4次以上，3、4次啊？所以我买这件裤子就是为了改善我的夜尿。OK，改善你的夜尿的问题啊。这样你当初你穿这条 Aurora Pants 的时候，你是几久过后你就开始有看到有效果啊？所以也很奇怪，我第一天穿上去的时候，那个晚上剩下1次咯。第一个晚上就有效果啦。所以我很勤劳的穿，所以每一天都会有改善。这样你现在你是去年开始穿呢？对，我已经穿了1年多了。1年多了，这样你现在你是完全没有夜尿的问题啊？还是有起来了1次咯，不会说好像以前3、4次这样咯。OK， 这样是真的是很大的改善嘛？对对对。这样我刚才也听到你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见证啊，就是你之前也是有这个手脚冰冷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其实有些人如果认识安娜的话，都知道安娜的 yoga 是一流的对不对？不要讲到一流，一起学习因为我是一个瑜伽老师，我也是有教练。我本身以前我还没有穿这件裤子之前，我在做了瑜伽1个小时半过后，我的手气还是冷的。OK。自从我穿了 Aurora Pants 4、5个月过后，我就改善了我的手脚的冰冷。会感觉到我的手气全部都烧起来。这样，因为我们所知道的就是有做运动，其实能够改善我们身体的体质啊，那个气都会比较好一点嘛，气血会比较好。但是你本身 yoga 都做到这样足啊，一个礼拜3次对吗？对。一个礼拜3次，但是还是不能够完全改善你这个手脚冰冷的问题啊。是啊，对呀，因为我是自己知道我自己身体的状况，所以当我穿了，真的我很感谢这件裤子能够改善到我的手脚的温度咯。所以现在我的手脚不会再好像以前这样冷，因为我瑜伽过后的1个小时半啊，我戳住我的手要给它烧的热气啊都拿不到。现在我不用瑜伽，还没有运动的身体都好，我都可以感觉到我的手脚是烧的。对，我刚才安娜抓着我的手，她这样摸下去的时候，哇，真的是比较温暖的，它不是那种一点点温暖啊，它是冰冷完全没有，也不是一点点温暖，它是非常温暖牌的啊。这样，这个是你自从穿了4、5个月过后的这个效果啦。哇，真的是很好嘞。这样很多人呢，他们手脚冰冷啊，有那种冷气病的那种啊，他们也是这样，我相信一定可以帮到他们哦。是咯，对吗？这样还有的，你刚才讲的就是有时候咳嗽啊，对，你会把那个裤子放在哪里啊？我把整件裤子包在颈项。包在颈项。连我整个晚上它就不会咳嗽了。OK， 就包着这个颈项，让这个部位不会冷到啦。对对对，所以我感觉到它真的是有很好的效果，然后有帮助到我咯。因为我有时候我咳到很厉害的时候，我就怕影响到我老公的睡眠嘛，会乱到旁边的那一个，所以我就用我的裤子来包整个颈项，所以我感觉到有几个晚上是完全没有咳到咯。所以很感谢这件裤子，真的它能够有这样的功能。对对对，因为我也相信有很多人他尝试啊，就是咳嗽就包颈项，然后手痛就包手，然后头痛就包头，然后肩膀痛就包肩膀哦。对。所以其实直接
然后这个动到我们的皮肤，它是可以直接有这样的效果的哈。你们看着的话，不妨去尝试一下。这样，我听你这样讲的话，这样其实基本上你的体质，都可能是不是很好的，对吗？以前会有这个支气管的问题，还是有没有鼻子敏感啊、咳嗽啊这样的问题的？我鼻子敏感是有啊，以前是比较衰弱的身体。以前比较衰弱啦。对对对。说做 yoga 过后就稍微有改善。会改善很多。所以这样我听你讲说过年前还有咳嗽的，对吗？对对对。这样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我们最近的这一个很火爆的、很非常好的这个喜如豆的这个产品的见证，你也不错啊。我听你刚才讲到这个见证。这个喜如豆就是我的上线 Daniel 他拿过来给我，他讲你咳到这么严重，你快快就试一下。我拿到货，我当天就快快拿来吃。我早晚一包，真的晚上吃的时候我是含着放在嘴巴里面，直接含着了就直接睡觉，所以几天了就改善到我的咳嗽真的是改善很好。意思说你的咳嗽是不会停啦，一直咳一直咳一直咳啦。它好像痒痒这样啊，它是好像喉咙发痒这样就。一直做你咳嗽。很多人过年前都是这样的情形的哦。对，我已经中药西药都吃了，所以最后我就拿着这个喜如豆来这样子试看咯，所以连续吃2、3天，改善到很多。哇，现在你看声音极好听啊。真的很多啊。以前老实说啦，以前他们讲啊，就是过年过后啊，医院特别多人嘛，对不对？现在我发现到过年前的医院也特别爆满的。因为可能就是这个流感性的这个感冒啊、咳嗽啊，所以我相信身边有很多人都是在咳嗽、在生病的，对吗？对，感冒也是很好，好像我那天我女儿她感冒，我就叫她吃这个喜如豆，她也是吃到很好咯，没有吃到西药咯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喜如豆每一个家庭都能够有买来。当这好像是看门口，看门口，OK， 所以我们不需要吃西药咯，能够一个很自然的疗法，把我们的身体的病都能够改善到。对呀，如果保健品跟西药的话，给你选，你会选哪一个？我选保健品咯，因为它是没有副作用嘛。对呀，这样你本身你老公有吃吗？我老公有吃。当我拿了喜如豆，他就开始吃。我老公是一向来他有凹色的，他的凹色如果是破一个洞，他最少是要1个星期左右才能好的，所以他长期会有凹色的问题。当他吃了这个喜如豆过后，他的凹色就没有发生了，到现在。所以他从12月吃到现在，他每一天只是吃1包而已，不多。自己乖乖拿来吃啊。他自己吃所以他也自己跟我讲，我真的是吃了这个也蛮好，再吃了这个东西，他的凹色就没有发生，那在便秘方面呢，也会比较多次。上厕所。上厕所。比较顺呐。一向来他都很顺的。OK。会比多咯，数量会比较多。以前是这样多，但是排比较少。排的东西会比较多，所以在这个方面，它也有帮助到排便咯，很好咯。哇，很好嘞，难怪你老公会自己乖乖拿来吃哦，因为一向来很多另一半那个老公就叫他吃保健产品哦，就好像要他的命这样的很多。没有，他很乖，他每天都拿1包吃。所以他也吃到说没有凹色，他就很容易咯。因为有凹色的人很辛苦，他们要吃东西的时候很辛苦，尤其是吃到辣吃到硬的东西，他们都不能咬的。所以我们要了解他们有凹色的人的辛苦。所以有了喜如豆，他就没有再发生凹色的问题了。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哇！这样，现在到最后，你有没有什么一些鼓励的话啊？关于裤子啊，或者是关于喜如豆，有没有什么鼓励的话呢？鼓励的话就是有买了裤子的人就努力的穿咯，希望能够带来我们身体血液循环更好啦，能够给我们找回健康。喜如豆是给我们能够身体免疫系统越来越强壮，不容易生病。
OK，这样，因为过程中应该也是会有些人啊半信半疑啊，他可能他觉得很好啊，但是自己不穿哦，可能是自己不穿自己不去试的话，可能真的是 feel 不到那个效果了，对吗？对，要本身去体验到，你才会懂得知道这个裤子的好处。吃也是一样的东西，好像这个熟肉豆，我讲又未必你会相信，只要你本身自己尝试了，你才会相信。对呀、怎么样讲到几厉害几神奇都好，但是自己只是听罢了就没有去尝试的话，你永远都 feel 不到那个产品的效果的在你身上发生的这个奇迹啊，对吗？对。所以如果在Simpang Empat啊，在 Seberang Jaya、Butterworth 啊、Bukit Mertajam 啊，在北马、SB 啊，全部哦，如果你们真的是有对这个我们的 Aurora Pants 或者是这个 Shruto 的话，可以不妨去找我们的 Anna。Anna 她会好好的去跟你们去解释，很耐心、很有爱心的去跟你们解释的。所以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为止。谢谢。然后我们 OK， 不用客气，你跟我谢谢还是跟他们谢谢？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大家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